好，特別委業議員。嗱，主席，你作為共產黨黨員，吳亮星先生，你作為共產黨黨員，你家下執行黨中央嘅指示，要中港融合。就呢個整個東北點解咁重要呢？點解今日保其他保皇黨嘅工商界少出聲？吳亮星主持呢個會要強行通過，民建聯好多都係共產黨嘅黨員或者係啲咁嘅分支。保驾护航就是要将这个东北成为这个的中港融合的大本营，将香港消灭，将香港核心价值毁灭，这个就是东北的政治任务。所以任何人包括工商界，我呼吁的工商界要觉醒啊，你比这个东北发展东北融合啊，但是你工商界都没有地方企啊，共产党操控一切啊，比吴亮星。你作為一個銀行家，你根本就不是好識銀行的事，是吧？但你做到這個位置，因為你是共產黨的操控。